我现在来考考你。好啊，你考吧。如果要采用钢筋螺纹连接器作为搭接方法的时候，或者要在所有混凝土的施工缝位置预留钢筋搭接，该怎么办？当然要得到工程师预先批准了。除了悬臂式楼面主钢筋要放于楼面上方位置，还要怎么样呢？需要一次性浇筑混凝土吗？柱头钢筋怎么做才不会导致浇筑混凝土时钢筋变得松散错位呢？除了用柱头箍筋来保持站立和垂直之外，还需要用铁来卡死柱头铁。墙内的钢筋头尾中间的位置必须加上什么套来保持距离呢？什么套？当然是 U 型套了。最后啊，当扎地基梁和桩帽的时候，因为地基梁和桩帽长期接触泥土，应该怎么做才对呢？必须有足够的混凝土保护层。你可真行啊，如果每个工友都全力以赴，能像我和国强所说的那样，再加上与其他行业互相协调配合的话，就已经达到优质工序的目的了。明白了吗，国强？明白了。